后来乡亲啊，咱刷来讲，咱台湾是亚洲头一个同性婚姻合法的国家，也就是同性爱伫台湾是会当结婚做翁仔某的，这嘛互台湾平权进一大步。也毋过也是有袂少多元的性别者，伫校园去互霸凌，加上这个家暴法对同性婚姻的人有闹交，所以立宪基金会建请政府爱修法来修改掉相关的规定。外表中性的歌手林依辉，高中的时阵嘛是校园霸凌的受害者。球场上被当众脱裤子羞辱，我瞬间被脱完裤子那个当下，我脑筋是空白。林依辉去学同学当作是查囡仔体，亲像伊安尼多元性别者拄到校园的霸凌，拢无去用重视。根据教育部统计，2018年校园性霸凌通报数，敢若有128件，比性侵害还有性骚扰的通报量减足侪。去年4月台中有一位国3的学生，因为长期被同学取笑你爸爸有艾滋，所以才会生出你这个同性恋。玫瑰少年其实依然在，而且持续的在受伤。除了校园的暴力，目前多元性别者因为伫婚姻当中和伴侣的爸母无姻亲的关系，若是去因施暴的时阵，佫无带做伙，就无法度去申请保护令。我们会希望是家暴法未来的一个修法里面，可以把这个同性婚姻里面的这个姻亲也等同于我们的这个异性的一个婚姻。同婚已经合法，而且满1年，希望互多元性别者和咱同款，袂去用歧视，无虾米差别，真正会当平权。